医生，我爸怎么样了？对不起啊，我们已经尽力了。这是报应，这是报应啊！根据刚刚的检测报告，你们刚刚献的血白细胞异常，你俩被确诊为白血病。这不可能，这不可能！妈，医生，妈，儿啊，以后一定要当个好律师。妈，妈，我对不起你们，为什么会这样？小心，滚！唐律师，你不记得我了吗？林有良啊！你仔细看看。管你是谁，我让你滚，听到了没？唐律师，你冷静一点。我也碰到过过不去的坎儿，现在不是一样撑过来了啊？要不我陪你喝两杯？别他妈跟着我！唐律师，哎呀，我今天晚上发了工钱，我买了点大饼，这样咱们吃点好的，大饼卷猪头肉，再整2个下酒小菜啊！真抠门！猪头肉有什么好吃的？我想吃烤羊腿、小龙虾。小龙虾？我还想要大龙虾呢，你想得到没？我呀还要攒钱供我闺女上大学呢。这样，你要饿了就先垫吧2口，我先去上夜班了，别喝了啊！等我回来咱们一起喝啊！猪头肉别忘了啊！啊，好嘞，放心吧。这个老林真不靠谱，也不知道去哪儿了，一晚上都没回来，饿死我了。别吃了，都变质了。请问你是唐先生吗？唐先生您好，我是律师严雪玲，这位是我的助手王青青，有件事情想请你帮忙。帮不了。你什么态度？林有良出事了。什么？你昨晚和林有良见过面吧？见过。怎么了？他当时状态怎么样？你还记得吗？状态挺好的呀，回来以后还说给我买吃的，到底怎么了？林有良昨晚在工地被烧伤了，目前深度昏迷中，危在旦夕。用人单位说是自杀，但根据我们掌握的情况来看，应该不是自杀，而是工伤事故。所以我想请你帮我出庭作证，证明他没有自杀倾向。就算我出庭也没有什么用，我的证词并不能证明林有良没有自杀倾向，而且现在很多民工都是跟着包工头的，并没有和用人单位签订劳动合同，所以我去。你一个流浪汉在这儿瞎琢磨什么？这些事情我们会调查清楚的。青青，对不起，青青有口无心，我代她向您道歉。我爸被烧伤后，海西建设拒不赔偿，还说我爸是自杀，还有没有正义了？你这是诋毁、造谣、抹黑，信不信我让你牢底坐穿？林楠楠，我劝你啊，还是乖乖撤诉，否则……你别碰我爸！一边去！你们干什么？你们竟敢对我的当事人动手，我连你们一块儿起诉！哎呦呦，一个菜鸟律师还想和我们打官司，你是来搞笑的吧？尹律师胜率可有95%，距离金牌律师只有1步之遥，你必输无疑。汉西建设的律师函收好了，我们现在起诉林楠楠，不仅要删除诽谤视频，而且还要承担荣誉损失200万呢。林楠楠，恐怕你啊要好好想一想，该怎么筹钱了。既要给你爸治病，还要赔偿。哎呦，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呀！楠楠，他们没把你怎么样吧？严律师，我求求你了，救救我吧！我给你下跪了！起来，
现在已经欠了医院20万了，后续植皮手术还要100万。我爸全身烧伤94%以上，再不做手术马上就要死了。那你先起来。严律师，我爸不可能是自杀，他这是工伤，一定是工伤。在这个世界上，我只有我爸这一个亲人了，我不想他死，我愿意替他去死，我求求你帮帮我。楠楠，你放心，我们一定会全力以赴打赢这场官司。我们找到一个关键证人，事发前1个小时他见过你爸，可以证明他当时的精神状态。唐叔叔，我求求你救救我爸，救救我爸！他就是一个流浪汉，恐怕连字都不识，法庭根本不会采信他的证言啊。只要具备完全民事行为能力，就可以作证，与身份学历无关。他一身的酒气，我怀疑他脑子瓦特了，这能行吗？他说的没错，我的证词起不到任何作用。唐先生，唐叔叔，我爸总跟我说你是好人。小心！唐律师，你冷静一点，我也碰到过过不去的坎儿，现在不一样撑过来了。这样，咱们吃点好的，大饼卷猪头肉。我们现在起诉林楠楠，不仅要删除诽谤视频，而且还要承担荣誉损失200万。儿子，一定要当个好律师。法者，天下之一也，所以决议而明是非。严律师，你明是非有勇气，你是个好律师。什么情况？你没事吧？唐先生，你改变主意了？我愿意出庭，为你们打赢这场官司。谢谢你，唐叔叔。不是，真是废物，这么点小事都干不好，还闹得热搜上去了。老子1年花2000万养你，这不如养条狗。没想到这个臭丫头还没有删除视频。这个破民工，他人生失败想要自焚，他还有理了？要工钱，他找包工头去，他又没和我签劳动合同，还想讹诈我，真是刁民。老板放心，严雪玲就是个菜鸟律师，我们一定能赢。这个案子，社会舆论的关注度很高，而且庭审是要全网直播的。我不管对方律师是谁，我都要赢，而且我要赢得很漂亮。我是1分钱都不会给他，而且我要让他的姑娘赔得倾家荡产，乃至牢底坐穿。没错，必须让那群底层民工知道，得罪我们汉西建设是什么下场。审判长入庭，全体起立。请坐下。现在开庭，请原告方陈述诉讼请求。我的当事人林有良在汉西建设项目工地被严重烧伤，应当认定为工伤。我方要求被告方汉西建设公司进行工伤赔偿，手术费、医药费、护理费、误工费共计200万元，并发放林有良被拖欠的3年工资36万5千元。完毕。审判长，求求你救救我吧！他全身94%重度烧伤，却没有人出来承担责任。我已经没有钱付后续的治疗费了，医生说再不手术，我爸会死的。原告方，请控制一下自己的情绪。大家好，本次案件采取直播的形式进行庭审，我是本次案件的法评人罗大祥。罗老师，林有良大面积烧伤却拿不到赔偿，网友们同情又气愤，林楠楠应该会胜诉吧？法律呢，不应该被社会舆论裹挟。建设项目通常采用层层分包的模式，民工并不直接和项目甲方签订合同，而是和劳务派遣公司签订，甚至连合同都没有。所以呢，在司法实践中，工伤赔偿胜诉很难。审判长，原告陈述并不属实，工伤认定检测并未通过，所以工伤赔偿的诉求根本就不成立。经技术人员现场勘验结果表明，林有良是将携带的汽油倒在自己身上并点燃，这属于自杀行为。你们乱说，我爸绝不可能自杀。总不能因为有人在工地上自杀，就要求公司工伤赔偿吧？
我请问原告，要是有人想不开，跑到你家小区楼上跳楼自杀，你也赔偿吗？简直是荒谬！楠，审判长，被告方所陈述的事宜与本案无关，我提醒法庭传证人到庭作证。传证人。证人应当如实向法庭提供证言，如作伪证，需承担法律责任。请陈述。我觉得林有良精神状态并无问题，他还说晚上发了工资会给我买猪头肉吃，我觉得他没有自杀倾向。审判长，林有良此前被老婆戴了绿帽子，离异带娃，而且工作也不顺利，他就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失败者。事发当日，他因为一时想不开，就提着一桶汽油到工地上去自杀，动机合理。大家请看证据。我就说他不靠谱吧。证人，当庭不得饮酒。罚请。我和他当邻居6年，每天晚上他都喝得酩酊大醉。他就是个酒蒙子，就不应该请他过来做证人。只有在工伤认定的前提下，才能进行工伤赔偿，并进一步的划分赔偿责任。这个辩方律师啊，非常老道，直接否定了受害人是工伤，这无异于是釜底抽薪啊！这林有良岂不是要输掉官司？哎呀，我们这些普通老百姓想打赢官司太难了。辩方律师太强了。长盈律师事务所可是号称汉西必胜客。不用看了，这次应该输定。审判长，根据我方调查，林有良还是个赌徒，他负债累累，很有可能因为赌债不堪重负而自杀，这也算是有效动机。请看。压死！不，有二，别着急，我有二，王炸！原来是赌狗啊！赌狗不得好死！我爸根本就不赌博，他只是打点小牌而已。不赌钱，那怎么欠债几万块啊？是你们拖欠工资整整3年，还有……请注意你的措辞，你有蓄意诽谤的嫌疑。审判长，被告方律师恶意威胁我的当事人家属，请予以警告。审判长，林有良并未与汉西建设签订任何劳动协议，他是跟着包工头干的。汉西建设早已把钱拿给了包工头邓平世，他应该去找包工头要钱才对。请问被告方律师，你是否有直接证据或证人证明林有良是自杀行为？导致他烧伤的是他自己携带的汽油，如果不是自杀，请原告方律师提供证据。审判长，庭审现场还可以戴耳机呀？谁戴耳机了？被告方代理人李昌明，你戴的那个是助听器还是耳机？李昌明。哦，不好意思啊，审判长。真业余。审判长，我质疑被告方代理人的合法性，请求查看他的证件是否合规。书记员，核对一下被告方的证件。核对无误。审判长，证人干扰我方陈述，我请求让他离庭。证人，你还有证言要提供吗？没了。请证人退庭。那个酒壶记得还给我啊。怎么了？根据双方陈述，关键证人缺失，目前无法证明林有良工伤是否成立，还需双方提供更加有力的证据。审判长，我刚才说到哪儿了？说到提供证据啊，审判长，在没有认定工伤的情况下，林楠呢就在网上肆意散播谣言，污蔑我司是恶魔企业，造成了重大商誉损失，所以我们向林楠呢索要赔偿200万元，并追究法律责任。什么？我爸在你们工地上起早贪黑，累死累活，你们拖欠工资整整3年，现在他在工地上烧伤了，你们不仅不发工资不赔偿，还让我赔钱让我坐牢，你们还讲不讲道理？肃静，原告，请你控制好自己的情绪，否则的话，我只能请你退庭了。办给工伤赔偿，还要起诉人家姑娘，还
还有没有天理呀？啊，那天这不，难道我们这些普通老百姓就不是人吗？这简直是倒反天罡啊！这就是资本的力量啊！厂商起诉消费者，企业起诉员工，欺人太甚。罗老师，这林娜娜怎么从原告变成了被告？因为汉西建设反诉了，由于两案关联性极强，所以法院可以并案审理。那林楠楠是不是要输惨了？这官司胜负还需要双方律师提供更直接有力的证据。被告反诉原告，其实并不是想立刻获胜，而是想扰乱林楠楠和原告律师的情绪。现在看来，他们做得很成功啊。鉴于双方不能提供更有力的证据，本院决定暂时休庭，2次开庭时间另行通知。全体起立。闭庭。走吧。严律师，为什么他们还要告我？难道真的是我做了？我爸被烧成那样子，我就该忍着不说吗？楠楠，你没有错。还在痴心妄想呢？刚刚的庭审被我搞得不够难看吗？我告诉你们，赶紧撤诉，删除诽谤视频，我还能放你们一条生路。否则，林有良将慢慢的疼死，他的女儿将牢底坐穿。你们欺人太甚！哟，一个小小的实习律师，还是赶紧回去多读读书，看看报吧，小心我告你侮辱罪哦。老爷，谭少说了，菜都凉了。听见了吗？我要去吃庆功宴了，你们就等着一败涂地吧。拜拜。那个流浪汉也不靠谱。青青，如果不是唐先生打乱他们的节奏的话，结果对我们更不利。严律师，我不想眼睁睁看着我爸死。楠楠，不管他们再有钱再有势，法律面前人人平等，不用害怕。严律师，我想看看卷宗。我现在怀疑林有良既不是工伤，也不是自杀，而是有人蓄意纵火，杀人未遂。什么？唐叔叔，我爸一向与人为善，没有什么仇人啊。汉西建设市值几千个亿，会为了这点钱去杀人吗？工伤赔偿由工伤保险基金支付，汉西建设只需要出极少的误工费，但他们却拒不进行工伤认定，唯一的理由就是他们想活活拖死林有良。唐先生，如果你需要的话，就拿去看看吧。他到底是什么人？晚上咱们吃点好的，大饼卷猪头肉，你拿不到1分钱的赔偿，甚至有可能将牢底坐穿。我爸说你是好人，儿啊，你一定要当个好律师。帮我查个人，1小时以内，我要他全部死刑。你这个桃花有点旺啊！哎，来，再来！小爷，我有的是钱，但是就是不给啊！老子就是要活活拖死那个臭迷宫！就是，没错，白花花的银子算计穷人，造孽呀！来喝酒。
今天只要把我陪高兴，这些钱全都是你们的。好了，那个王凯现在在干什么？他搞了一家什么房产中介，叫什么华师地产。你让他把嘴巴给我闭紧一点，不然老子弄死他。放心吧，他没那么大胆子。嘿嘿嘿。啊，让我们嗨起来！货不对版啊！你还说你没有拿甲方员骗人？你别租不就行了？怎么的？等我给你赔偿打车费呢？哎，你什么你？你以为你是当年那个金牌律师唐方静呢？能把中介当成诈骗犯送进监狱？没那个本事，就赶紧滚蛋！你，算了，走吧，玩蛋去吧！哎，王凯是吧？谁呀你啊？有事吗？二次庭审现在开始，原告方还有新的证据提供吗？没有。审判长，我方怀疑原告方涉嫌作伪证。你说什么？你血口喷人！我血口喷人？法庭上是要讲证据的，你的法学老师难道没有教过你吗？还是你们觉得我方没有证据是吗？大家请看，这个人就是上次庭审原告方的证人。很明显，他受到原告律师贿赂，作伪证。我没有，我只是想帮帮他。想帮帮他？你们有这么高尚吗？严律师，你立有他人作伪证，违反了律师法的规定，你是要被吊销律师资格证的。现在立刻马上给我滚出法庭！王律师，哦不，现在应该叫你王实习律师。接下来这场官司我们打如何？这俩丫头哪有人家严律师专业水平高啊？人家本来就是律师协会会长，收拾这花瓶律师就好像碾死蚂蚁一样简单。啥？律师资格证都被吊销了？哎呀，输定了，完了！这样，没成想这是。按照律师法规定，如果小严律师提供了伪证，那肯定是要被吊销职业资格的。啊，那严律师会被赶出去吗？那个王律师好像刚才，这官司还怎么打？按照法律规定，律师有6种行为可以吊销资格证。这第一条就是提供虚假证据，但必须由行政部门作出处罚。这个律师协会啊，并没有这个资格，他们只能提出处罚建议。这个呀，他们还是老招数，只是为了干扰严律师。这俩老狐狸也太难对付了吧！审判长，我反对。反对有效。严律师就是为了蹭热度，所以故意扯着法律援助的大旗来沽名钓誉。这些天，他的抖音粉丝涨了几十万。现在，整个汉西建设的工程受到了极大的干扰，几十个项目停工，几千名工人要面临失业。另外，林有良工伤的案子根本就没有通过法律审核，这林楠楠却索要200万，是赤裸裸的敲诈勒索。我们甚至怀疑林楠楠明明还有钱，但是严律师却教唆他停止治疗，以制造话题热度。我的天哪，这到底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啊？这林家小姑娘真是不学好啊！她就是个碰瓷儿的，他爸就是个赌狗，能教出什么好玩意儿来？这姓严的臭娘们真是厚颜无耻，为了红敢吃人血馒头，给我滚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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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手！放手！你说，我为了红，为了涨粉，吃人血馒头。可当你们被欺辱、被损害、求告无门的时候，难道不希望得到法律援助吗？难道不希望公众关注，为你发声吗？关注就是力量，围观改变社会。审判长，原告律师在操控舆论，肆意污名化我方当事人和涉案企业。原告方，我再问你一次，有没有新的证据提供？严律师，
如果没有新的证据，就别垂死挣扎了。我请求审判长当庭宣判。原告律师索要赔偿并不合理，而且要当面道歉，以及要承担商誉损失200万和追究法律责任。鉴于原告方不能提供新的证据，那本庭就要宣布庭审结果。全体起立。严律师，我求求你，求求你救救我吧！我不想让他死。对不起，都怪我，找不到新的证据。妍姐，你也别自责了，我们已经尽力了。混蛋！楠楠，你们一点良心都没有，简直禽兽不如！肃静！现在本庭宣判，受害人工伤赔偿请求不予。等一下。我怎么感觉好像在哪里见过？唐律师，你就是我的男神。谢谢。唐律师，能给我签个名吗？来。好好学习啊。唐方静，不可能，他6年前不是死了吗？刀吃的油光水滑的有啥用啊？啥不会，只会坏事。唐先生，马上要宣判了，你来晚了。不晚，这场官司我们赢定了。你说什么？赢定了？你知道你自己在说什么吗？别在这儿丢人现眼了，快走吧。唐叔叔，你又喝酒了吗？我戒酒了。这不是上次庭审那个流浪汉吗？哼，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啊！马上就要宣判了，你还能怎么样？你是脑子抽了吗？竟然还敢回来！我为什么不敢？作伪证可是违法犯罪行为，小心我现在就起诉你。在外面讨不到饭，巴不得进监狱吃免费的牢饭呢嘛。这牢饭可不好吃啊！你是不是也打算开个账号，蹭一下热度？哈哈，这个和杏眼里一样，这想红都想疯了。没错，这年头什么阿猫阿狗都想当网红。受害人林有良，高中文化，民工，收入微薄。近3年，他连续向慈善助学基金会捐款53000元，这才是他负债累累的原因，并非因为赌博。这么一个大好人，在工作场所被烧伤，汉西建设却拒不赔偿，让他在病床上活活等死。你们还要诬陷他、谩骂他，扪心自问，你们站在林有良的位置上，你们作何感想？这些我爸都没跟我讲过。唐叔叔是从哪里弄来的资料啊？审判长，为众人抱薪者，不可使其冻毙于风雪；为世界开辟道路者，不可使其困顿于荆棘。我方深信，延长庭审时间，重审此案，还林有良一个公道。他的女儿林楠楠，近3年累计无偿献血28次，去年光荣地成为了骨髓库的志愿者，被评为感动汉西10大人物。试问，这么一个无私而善良的孩子，怎么可能造谣诽谤、敲诈勒索？他所求的，无非是一个公道，无非是为他可怜的父亲寻求一线生机。楠楠，这些事情你应该早一点告诉我们的。不怪他，他精神压力太大了。倒是他，怎么那么专业？我们是不是搞错，被误导了呀？就是啊，还有严律师，冒着被吊销执照的风险，为正义发声，为底层的老百姓免费维权，理应被善待、被尊重。而你们却说他想当网红蹭流量，这岂不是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法庭也应该不畏强权，敢于将罪恶宣战，充分保障每个人的合法权益，促进整个社会的公平。审判长，我反对，以上证词与本案无关，他在恶意引导公众情绪，并且污名化我方企业。我请求审判长立刻宣判。反对有效。原告方，请不要陈述与案件无关的事情。还有新的证据吗？我有。我恳请审判长延长庭审时间。你还能有什么证据？你这是在拖延时间。
恶意干扰庭审秩序，也是违法的。反对无效。审判长，此外，我申请更换原告诉讼代理人，由我为原告代理诉讼。哼，真是可笑啊！你连律师资格证都没有，凭什么代理诉讼？谁说我没有律师资格证？这人好眼熟啊！不可能，绝对不可能！传言他6年前就被人捅死了呀！罗老师，没有律师资格证是不是就不能代理诉讼？这个呀是常识性的错误，在民事诉讼领域啊，没有律师资格也可以代理诉讼，但是呢有个前提条件，必须是当事人的亲属或工作人员，或者是经过当事人所在的社区、单位以及有关社会团体推荐出来的公民才行。同时啊，像这种代理啊，在后期取证的环节会受到很大限制，所以啊，我建议，如果遇到案件，还是要交给专业的人去处理。真的是太可笑了！你竟敢说自己有律师资格证，吹牛都不带打草稿的。审判长，他就是在干扰庭审秩序，我申请将其强行带离法庭，并且追究法律责任。你别瞎说了，你哪来的律师资格证啊？青青，严姐，她满嘴跑火车，说不好真的会害死咱们的。 6年间，他每天都喝得醉醺醺的，怎么会有律师资格证？原告证人，你再扰乱庭审秩序的话，我就请你离开法庭。审判长，这就是我的律师证。他竟然有律师资格证！金牌律师资格证？不可能！巨木整个大厦拥有金牌律师资格证的，除非当年的恶魔律师唐方静一个。我明白了，你这证一定是假的吧？在路边花几十块钱办的吧？小子，你敢办理假证，我一定要让你牢底坐穿！你还敢伪造证件？你疯了吧？你这样真的会害死我们的！大家都听见了吧？连他们的原告律师都不认同他。审判长，我请求检验他律师资格证的真伪。同意。经法庭核验，律师资格证书为真。这不可能，不可能！我反对！反对无效。金牌律师资格证是真的？难道真的是他？天哪，竟然是金牌律师！罗老师，什么是金牌律师啊？这金牌律师啊，要求极其严苛，要求胜率要在99%以上，堪称变态。截止到目前啊，也只有恶魔律师唐方静一人获得此证。哎呀，这下有好戏看了，我很期待啊！难道真的是唐方静？这不对，江湖传言，早在6年前，唐方静被苦主一刀捅死了。再说了，唐方静这人唯利是图，就算他活着，也不会为了穷鬼打官司。他一向只为金钱效力，肯定不是他。这小子一定是假冒的，不足为虑。楠楠，信我一次，这一次我一定帮你讨回公道。妍姐，青青姐，妍姐，万一他从哪里捡来的金牌律师证，咱也不能病急乱投医啊。楠楠，我真的没办法了，不如让他试试。审判长，我申请更换律师。同意。没有证人证据，你们一样一败涂地。老李，证人呢？本来吧，这工地上是有监控的，但是很可惜啊，摄像头坏了。坏的真是时候啊！你们必败无疑，简直是自取灭亡啊！我当然有。他来了。
王凯，没想到他吃了雄心豹子胆，敢和汉西建设为敌。审判长，我叫王凯，曾和林有良是工友，我愿意作证，林有良不是自杀。王凯，法庭是严肃的地方，这饭可以乱吃，话可不能乱说。我反对，审判长，对方律师在威胁我的证人。反对有效，原告证人，你可以继续说了。当时我还在汉西建设的工地上打螺丝，打工。事发当晚，有台挖掘机没油了，我让林有良打了汽油来加油，所以林有良提的那桶汽油不是用来自杀的，是给挖掘机加油的。根据法律规定，在工作时间前后在工作场所内从事与工作有关的预备性或者收尾性工作受到事故伤害的，理应认定为工伤。我请求法庭和劳动保障部门进行工伤认定。他怎么找到证人的？没想到唐叔叔这么厉害。我们之前找过王凯的，可是他当时根本不愿意出庭作证。现在竟然，他是怎么做到的？谁呀你啊？有事吗？金牌律师，难道你是？是。3天前，你是不是和老婆吵架，从楼上扔了3个啤酒瓶？没有，我记不清了。监控拍得清清楚楚。唐律师，我都是被我那个败家媳妇儿给气坏了，就往下面扔了几个瓶子，也没伤到人，这事儿不大吧？裁判文书网有公开案例，被告人杨某因发泄情绪，将啤酒瓶等危险物品从高处抛落，虽未造成严重后果，却足以危害公共安全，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那么你认为你会被判几年？行，唐律师，您让我干什么我都听您的，您说。林有良烧伤那天晚上，你在现场，你看到了什么？哎呦，唐律师，那是汉西建设谭家，我可得罪不起呀！你是想孩子一出生就见不到爸爸吗？这个乞丐也太厉害了，竟然被他找到关键证了。是啊，这么专业，这官司阿成能赢啊！听着真精彩啊！这律师真给力。罗老师，工伤赔偿牵涉到所有上班族，你能给我们科普一下吗？这个问题就有意思了。在回答之前啊，我先问你们一个问题：在工作中突发疾病，你是先回家呢，还是先去医院呢？我不舒服的话，一般先回家休息。你要这样做的话，那很可能就错失了本该属于你的工伤赔偿。以前啊，有过很多案例，先回家再就医死亡的，最高法和省高院一律判定不能视同工伤。所以啊，当你在工作中突然感觉身体很不舒服，这时候你在单位就要拨打120，让救护车直接去你单位把你拉走。原来要这样。学会了。如果觉得不舒服，先去医院。666啊！最好在钉钉上沟通几句工作，这叫凡事留痕，避免扯皮。哎，这位同学说的很好，凡事留痕。这个林有良啊，是否属于工伤？光有人证是不够的，还需要更直接有力的证据才行。谭总，听着，这场官司你必须赢，否则你知道后果。我明白，谭总，王凯，你说林有良拎着汽油是到工地上工作啊？有证据吗？没有证据，那就是作伪证。仅仅有证词是不够的，你之前的证词法庭也没有采信，因为证据不够。你看看，这是诬告，你们作为律师团队也需要承担法律责任的。妍姐，唐叔叔不会真的找人做伪证吧？他糊涂啊，他根本没有想过这么做的后果。
谁说我们没有证据？证人，如果你出庭作证，我就给你一个向警方自首的机会；如果不作证，我保证你的刑期3年以上。对，审判长，我有证据。事发当晚，我是发微信让林有良去加油的，林有良也答应了，我保存了聊天记录。聊天记录可以伪造，不足以采信。王凯，你好大的胆子，竟敢作伪证！一定要起诉你，让你牢底坐穿！不，是。审判长，我们还有更直接的证据。对，说的没错，吃肉不吃蒜，味道少一半。嘿嘿，凯哥，汽油到了。哎，我拍视频呢，你先去加油。哎，好嘞。没错，好伙食必须先给粉丝吃。感谢老铁的小心心，又是高能打工人的一天。确实挺不容易的，晚上10点了还在加班工作呢，我可是饿坏了。天一，不是让你们稳住他，他怎么还出庭作证？手里还有视频证据。我也不知道，该做的我都做了。外密一疏啊，所有监控视频都删掉了。谁曾想这小子竟然还拍了手机视频啊！这赔钱是小，面子是大呀。咱们汉西建设就输给一个底层民工，咱们面子往哪放？一定不能赔钱。林有良必须死！审判长，我是一名工地的小网红，当时我正在拍视频，刚好拍到了林有良在加班工作。哪怕我爸被拖欠工资整整3年，我爸依旧勤勤恳恳的干活。我的天哪，这加班加到10点，简直堪称牛马呀！对这样的好员工，汉西建设竟然拒绝赔偿，太没有良心了！当真是黑心企业、黑心律师，民工不是人吗？是啊，那民工是人吗？有良心的！审判长，铁证如山，我的当事人携带汽油去工地，并非为了自杀，而是从事预备性工作，且受到事故伤害，理应认定为工伤。审判长，我反对。林有良从未与汉西建设签订劳动合同，不具备工伤认定的要件。反对无效。受害人和用人单位之间确实存在着事实劳动关系，本庭即刻知会相关劳动保障部门进行工伤认定。这位新律师可真够专业的啊！监控摄像头都坏了，他竟然还能找到视频证据。好练就可以了吧？厉害！网红王凯提供的证据是工伤认定的关键。这位唐律师赢得漂亮，堪称绝地反击。可以啊，没想到你还有2把刷子，这风范有点像当年的恶魔律师，真叫人刮目相看。他没什么了不起的，不如你们。你少嘚瑟了，那可是胜率100%的恶魔律师啊！唐叔叔，谢谢你，我爸有救了，我爸有救了。不用谢我，正义或许会迟到，但绝不缺席。楠楠，别激动，接下来才是最关键的。工伤认定之后，唐先生会提出赔偿要求的。审判长，我方要求被告发放拖欠林有良3年的工资，共计36万5千元，并履行工伤赔偿，赔偿林有良医药费、手术费、护理费、误工费等共计200万元，以及精神损失费100万元。审判长，我反对。就算林有良被认定为工伤，也不能要这么多钱吧？简直是漫天要价，法庭是不会支持的。精神损失费100万，是不是有点太多了？这是不是有点坐地起价呀？就是夸张这样的100万精神损失费，抢钱啊！我1年工资也不过10几万。我感觉他要这么多精神损失费是一招臭棋。罗老师，精神损失费100万元能要到吗？我感觉够呛。这个精神损失费啊，最高限额在我国法律中并没有明确规定，法庭要从侵权人的过错程度、侵权行为所造成的后果等因素综合考量。这个自由裁量很高，至于能赔多少呢？那就要看律师的水平了。不过我认为啊，如果原告律师要的太多的话，可能会引起反效果。审判长，
据我所知，谭家父子拥有千万豪车3辆，出国要乘坐专机，每次包机价格高达100万，区区300万，不过就是包机3次的费用。审判长，我反对，他这是在泄露个人信息。这谭家父子这么有钱，真的是旱的旱死，涝的涝死啊！对啊，这么算来，300万对他们来说并不算什么呀。这么有钱不赔偿人家的民工，太黑心了吧！就是太黑心了。审判长，我反对，他这是在泄露个人信息。这是谭天一在网上主动公开的信息，你方可查证。反对无效，请原告律师继续申诉。审判长，200万工伤赔偿款对于汉西建设的海量资产来说，不过9牛1毛。案发之后，汉西建设拒不进行工伤认定，也不履行工伤赔偿，让我的当事人迟迟无法得到救治。林有良在病床上垂死挣扎，最困难的时候连麻醉药都用不起，遭受非人的折磨。而对方律师却说我才漫天要价。那么试问，如果把你烧伤，长时间不予治疗，遭受非人的折磨，再赔你100万精神损失费，你愿不愿意？我去，这么大面积的烧伤，连麻醉药都打不起，这哪是人受了呀？汉西建设太没良心了！我实在理解不了，刚刚那些冷血无情的话是怎么从一张37度的嘴里说出来的？漂亮，这是一场堪当教材的法庭陈词。看来汉西建设是要输了。审判长，我方陈述完毕，请法庭宣判。被告方，你们还有什么要补充的吗？审判长，我早就说过，林有良是怎么烧伤的，没有证据，更没有目击证人，不应该被认定为工伤。林有良既然没有自杀倾向，如果不是工伤，那么按照你的意思，是人为纵火、蓄意谋杀。我们是不是该请警方介入调查？审判长，我们同意赔偿。受害人林有良工伤认定事实清楚，证据确凿。既然被告律方没有新的证据提供，那本庭现在即将宣布庭审结果。全体起立。根据劳动法和工伤保险条例，被告汉西建设公司应立刻发放林有良被拖欠的3年工资，共计36万5千元，并履行工伤赔偿，支付林有良手术费、医药费、护理费、误工费以及精神损失费，共计300万元。对本次判决有异议的，请在法律规定的期限内进行上诉。现在宣布闭庭。太好了，太好了，我爸有救了！还好打赢了官司，我的努力和坚持都没有白费。谭先生，谢谢你。不客气。唐叔叔，谢谢你。快起来，不用客气。不好意思啊，之前是我低估了你，没想到你还是有点东西的。唐叔叔，你的救命之恩我此生难忘，以后你有什么需要尽管开口，哪怕是死我也愿意。别说这样的话。汉西建设的赔偿款已经打到我的账户了，我爸有救了，谢谢你们，唐律师、王律师、严律师，我会报答你们的。不用你报答，你能好好读书，将来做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唐叔叔，以后我也要学法学，我也要当律师。不过是侥幸赢了一次，就觉得了不起了？你们很快就会知道得罪我们长营律师所的代价。有唐律师在这儿，你们长营律所马上就会变成长舒律所。哟，还真的是牙尖嘴利呀，早晚拔光你的牙。没想到在你们这条小阴沟里面翻了船。不过这日子还长，我们骑驴看唱本，走着瞧。走着瞧？你有什么鸟？还不是输了官司？官司我们虽然赢了，但我们还是不能掉以轻心。你的意思是，汉西建设后续会上诉？他们拒绝工伤赔偿，很反常。我现在依旧怀疑林有良被烧伤是有人蓄意纵火，你们一定要多加小心。放心，我们3个会小心的。那我先走了。
看什么呢？喜欢他？哎呀，在说什么呢？你别说，他捯饬过后，还真像那么回事儿。你也好几年没有谈男朋友了，这个当男朋友也不错啊。哎呀，去你的吧！尹德元，尹德元，你不是口口声声给我保证这官司一定赢，而且赢得很漂亮？现在呢？我们确实没想到王凯竟敢出庭作证啊！早知道你们两个这么不中用，我早就应该给人家林家赔偿，不过区几百万而已。现在可好啊？公司的股票遭到股民的恶意抛售，已经市值暴跌几百亿了。我们俩一开始也是主张赔偿的，但……你们俩先出去吧。天一，爸，跟我说实话，林有良是怎么烧伤的？跟我说实话，林有良是怎么烧伤的？这个我怎么知道啊？都到这个时候了，你还不给我说实话？你等着东窗事发，神仙都救不了你！你知道今天原告律师是谁吗？啊，是恶魔律师唐方静。他不是死了吗？你再不说实话，死的就是你！爸，是我让人送货的。你说什么？林有良他知道一个让我判死刑的秘密。他说他看到了。他真的看到了？他亲口说的。他说只要我们不发放所有工人的拖欠工资，他就举报我。哎，有良，别着急嘛，有啥事咱慢慢商量。你们不发放拖欠大家的工资，我就去报警。你们杀了邓平世。哼！不是。报。我们发不发工资，跟他林有良有个屁关系？狗拿耗子多管闲事。这件事你做得对，他就是想敲诈我们。林有良必须死。还有那个唐方静，他恐怕现在已经察觉到林有良既然没有自杀倾向，如果不是工伤，那么按照你的意思，是人为纵火、蓄意谋杀。我们是不是该请警方介入调查？他真是唐方静？不管他是谁，只要敢跟我汉西建设为敌，都必须死。去，把阿龙给我叫来。唐先生，你的白血病越来越严重，恐怕只有半年时间了。唐律师，我劝你还是不要趟这趟浑水了，这里面水很深啊。是的确不巧，不过我不怕死。这律师费才几个钱，你不要命了？喂，唐叔叔，我交了钱，但医院却拒绝给我爸做手术，我求求你救救他。好，我现在就过来。这手术风险实在太高，如果出现医疗事故，我们不会追究法律责任。医生，我求求你，求求你救救我爸！楠楠，请立刻给林有良进行手术。请立刻给林有良进行手术。你谁啊？你有什么资格命令我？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保安把你赶出去？根据职业医师法第24条规定，对于几位患者，医师必须采取紧急措施进行诊治，不得拒绝急救处置。如无正当理由拒绝对危急患者进行必要的医疗救治，将被视为违法行为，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我说了，手术有风险，我不想跟你啰嗦。保安，把这小子给我轰出去！保安，怎么回事？院长，刚才我们接到汉西建设的电话，可这小子……唐律师，真的是你？真的是我，林有良是我朋友。好，
马上安排手术。不，我亲自手术，一定做得漂漂亮亮的。院长，他是什么人啊？居然让您如此看重？他是一名优秀律师。我们医院的几起重要医疗事故的官司，都是唐律师帮我们打赢的。那院长，费心了。好。院长，我爸怎么样了？放心吧，手术非常成功，麻醉药药效退去之后，你就能见到你爸爸了。太好了，谢谢院长，谢谢唐叔叔，太好了。请慢用。楠楠，你不用这么破费的，你爸后续治疗还需要用钱。唐叔叔，您就让我请您一次吧。你有没有钱，还是我请你。这次3模我考了全市第1，学校发了奖学金，你放心，钱够用。行吧，来，祝贺你。谢谢叔叔。这样能行吗？我 P 图可专业着呢，这下他可臭大街了。但是谭少，咱有必要这么针对他吗？得罪我们谭家，必须死。林有良，林有良，你能听到我说话吗？林有良，楠楠在哪儿啊？你放心，楠楠她好着呢，我给她拍张照。楠楠，你爸醒了，我给你发张照片过去。小姐姐，我是林有良的朋友，我想跟他聊会儿天，你看，给行个方便吧？你们俩。林有良，你和你家闺女只能活一个，你来选。反正我已经杀了一个了，不介意再杀第2个，债多不压身嘛。龙哥，最近有几个民工不老实，恶意讨薪。我靠，不老实，不老实就剁了。龙哥，这你就有点吹牛了，杀人不是闹着玩的。吹牛？邓平氏就是老子弄死的，就在那儿埋着呢。龙哥，我求求你，不要碰她，不要伤害她，她是我唯一的女儿，让我死，我求求你。好好养病啊，改天再来看你。林有良怎么了？来了个人探望，不知道聊了些什么，他就扯下了氧气面罩。院长，我爸怎么样了？他呼吸道严重灼伤，原本就发炎严重，呼吸困难，又长时间缺氧，严重缺氧导致脑损伤，怕是醒不过来了。为什么会这样？我爸刚醒过来，我一句话都还没跟他讲，为什么会这样？楠楠，这件事情有蹊跷，我们一定会查清楚的。爸，你好苦啊，爸！有钱人肆意妄为，草菅人命，底层人人人践踏相同蝼蚁，这世界不该是这样。剑，
袁姐，看谁来了？唐律师，亲亲，泡茶。不用了，严律师，敢不敢陪我一起和汉西建设拼一次命？你想怎么办？无差别火力覆盖。你不是律师吗？还会打仗？这是一种诉讼策略，用海量的案件对汉西建设发起全面覆盖式诉讼，确保每个角度精确说的打击。唐律师，您这是向汉西建设宣战了。我愿意与你并肩作战。马少，一会儿过来啊。刚得到一个消息，说那个民工快不行了，马上嗝屁。漂亮！斩草要除根，那个林楠楠也不能放过，必须整死他。来，今天高兴，我为大家献唱一首《刀光剑影》。红星争冠也大，菠萝几個雨打到底賽。多年最高應該，輪配應幾場代，輪配又不言敗。你们想干什么？一个出了卖的公交车，还好意思来学校？什么公交车？贱货！你没卖，那他为什么免费帮你打官司啊？唐律师是好人，他是在法律援助，你这是污蔑！污蔑？我可是有证据的。你们不仅开房，你还让他帮你带紧急避孕药呢，真恶心！这是假的，这是伪造的！林楠楠，我告诉你，立刻给我退学，不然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哎呦，慢点。爸，你这腰间盘突出很严重，得抓紧手术才行。爸爸没事儿，不疼。你给爸爸把那个封闭针拿来。你要好好读书，将来做一个对社会有用的人。唐叔叔，以后我也要学法学，我也要当律师，我绝不退学。臭婊子，你一个民工的女人，凭什么和我们这些富家子弟在贵族私立高中念书？对啊，来扒光他的衣服，让大家好好看看他那身烂肉。别过来！我说那个律师怎么会那么好心，免费帮他打官司？原来是律师被肉偿啊！这样的烂货就没资格在汉西一中念书。哇，原来他还在 KTV 当陪酒呢，估计没少赚啊！哎，在哪家 KTV 啊？我也要去光顾他。你疯了？不怕得病？我没有，我没有。我没有。欣欣，听话，放心，爸给你出气。哎呀，看你这孩子。校长，您找我。林楠楠，你在校外从事有偿陪侍活动，严重违反了校纪，还抢夺胡欣欣同学的手机，这要追究的话，叫刑事犯罪。我没有，都是他。还敢狡辩？给你次机会，马上公开道歉。学校考虑给你一次处分，要是不道歉的话，我就开除你。我意图抢夺胡欣欣手机，违反校规，我深刻意识到自己的错误，保证不会再犯，请求学校宽大处理。去死吧你！离他远点儿，说不定有什么脏病。真恶心。
林楠楠，你只需要发一条视频，实名承认你跟唐律师发生过关系。你要是乖乖照做的话，那些帖子我可能都给你删掉了。这样的话，不仅放你一马，还给你500万当酬金。你们休想！唐律师是好人。林楠楠，我看你是不想让你爸活了，是吧？台上，我按您的吩咐，带着水果，过来慰问慰问有良兄弟。就是不知道这能不能咽得下去啊？这万一要是噎死了，那可咋整啊？我求求你们，我求求你们放过我爸爸！我给你下跪，我给你磕头。你只需要按照我说的去做，我就想办法让你爸醒过来。我做不到。他是好人，我求你别逼我行吗？我就逼你怎么了？我告诉你，你爸跟姓唐的，他俩只能活一个。我求求你了，我求求你了，放过我们吧！我告诉你，我要弄死你爸，不会留下一丁点证据。我给你3天时间，想好了，走。我该怎么办？我该怎么办？还不发？真把本少爷的话当成耳旁风了是吧？啊！过来！你放开我！你放开！推我，弄死你！过来！哇！来，往这儿捅！来，捅死我！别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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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呦！你妈！我弄死你！救命啊！杀人了！我杀人了！我杀人了！我杀人了！真的吗？谢谢，妍姐，太好了，又有被汉西建设坑害的苦主愿意找我们代理起诉了，太好了。喂，袁律师，林楠楠跳楼了。什么？我告诉你们，不管用什么办法，必须救活我弟，不然你们就给他陪葬，你也一起滚！谭少，林楠楠跳楼了，消息可靠吗？可靠，我亲眼看见的。洋洋，哥一定会替你报仇的。那个姓唐的律师怎么办？我要让他生不如死。徐经理，袁律师，你们退租吧。什么？袁律师，你们退租吧。什么？我给你1天时间，你们律师事务所赶紧搬走，不然我就把你们东西全都扔了。别和我谈法律，我懂法。违约金我会1分钱不少的付给你。得罪谁不好，非要得罪汉西建设。他们也太过分了。喂，你个疯丫头，是不是脑子进水了？为什么和汉西建设打官司？怎么了？还怎么了？就因为你得罪了汉西建设，你弟弟被警察抓进去了。为什么？3年前，你弟弟在酒吧把人打伤，当时赔钱和解，但人家现在要起诉。什么？现在立刻给我辞职回老家，不然我就当没生过你这个女儿。
妍姐，唐律师，对不起，我可能得退出了。青青，你怎么能退出呢？妍姐，对不起，我实在是没有办法。韩熙剑势太强大了，我们这些普通人得罪不起。不，我绝对不会放弃。院长，怎么样了？命是保住了，颈椎错位，严重脑震荡。至于恢复情况，得看他身体的素质和意志力。那最坏的情况呢？不排除植物人。对不起，青青。现在就剩我们2个了，你打算怎么办？唐律师，唐律师，没事。哎，唐律师，癌细胞扩散越来越严重，你至多还有3个月时间。没事，你之前给我开的药还没吃完呢。对了，一定要救醒他们。好吧。唐律师，我还有点事，我先走了。老莫，帮个忙，24小时不间断保护邻家妇女。现在全市没有任何一家办公楼愿意租办公室给我，我只能居家办公或者来咖啡馆。这环境不错。所有员工都辞职了，我现在光赶司令一个，有我们俩就够了。网络诽谤一向是自诉案件，需要被害人承担举证责任。李楠楠现在还在昏迷中，她连委托书都签署不了。我看这个官司只能等她醒来再打了。不过，我们可以继续做无差别火力覆盖诉讼。具体从哪些方面入手呢？这些年我查过，谭家拖欠民工工资、供应商货款，还有不少烂尾楼项目。如果我们能代表当事人提起多起诉讼，以毒咬死象，谭家完蛋了。无论什么官司，只要谭家父子进去，一定会在巨大的心理压力之下，供述林有良烧伤案和邓平石失踪案的真相。这就变成了刑事犯罪案件了。这下谭家父子真的完蛋了。你们真愿意为我们讨要工钱？放心，我们不收1分钱律师费。唐律师很厉害的，一定可以帮你们打赢官司。那还犹豫什么？告他们！告他们！来，我们先在上面签字。哎，好，来签这儿，在原告这儿签上姓名，然后其他几项由我们来填。好，来，好了，你来。等我们好消息。好。你们这帮蠢货，竟然相信恶魔律师唐风静，被他给骗了，还帮他数钱玩呢。你们什么意思啊？这个人就是恶魔律师唐风静，他可是一点良心都不讲，为了钱，他可以颠倒黑白，为杀人犯辩护。你们还敢相信他们吗？你说的真的是他？没错，就是他。这个人为了提高胜率，他收买证人，贿赂审判长，所以才成为大夏第1金牌律师。他是这么打官司的？这人坏透了。尹德元，你这是污蔑！我的胜利是凭我的本事。哼，我污蔑你？如果你凭实力，那苦主为什么要杀你？你知不知道，当初死的人应该是你，而不是你的父亲。你的父亲是为你而死。唐方静，你替杀人犯辩护，你还有良心吗？老唐，唐风静，你这个恶魔！唐风静，你帮杀人犯脱罪，还我儿子命来！你帮杀人犯脱罪，
还我儿子命来！你让强奸犯逍遥法外，我要和你拼命！我今天非得打死你！你们住手！打人是违法的。呸！唐律师，给我打死他！上！大家看呐，这就是大夏唯一的金牌律师唐方静，竟然落得如此下场。报应啊！这就是多行不义必自毙，天大的报应啊！这人看着上！咱们别趟浑水。别打！喂，这里有人打架！警察来了，快走！走！你没事吧？你没事吧？没事。那什么，唐律师，起诉书能还给我们吗？不够了，我们不够了，不够了，不够了。没事，我们走吧。瞧瞧，现在一个帮你的都没有，你好像一条丧家犬啊！谭天一，这个世界不该是这样的。怎么，你还想凭着一己之力改变世界啊？我告诉你，你没时间了，你只剩下3个月可以活了。你用这3个月好好享受余生不好吗？花钱，别到时候你死了，钱没花完。没错，3个月时间的确不多了，但足以让你付出应有的代价。冥顽不灵，你他娘属疯狗的呀！带着我一个人，我死里有啊！我弟弟的事，我到现在还痛不欲生，你现在居然帮着杀人凶手啊！你是不是跟我谭家过不去啊？我跟你们谭家过不去，你怎么不说？人家林楠楠被你害成什么样子了？人家林楠楠被你害成什么样子了？还跟你有什么关系？你不是恶魔律师吗？那些贱民，让他们默默去死就行了呀！人家林有良，60多岁的年纪，天天顶着大太阳干活，赚的是真真正正的血汗钱，掰开都能见到血。你们拖欠工资不说，人家烧伤了，你们还拒不赔偿，让人家活活等死，你还是人吗？你还有人性吗？你一个缺德律师，跟我谈人性？你输了官司，不反思不改进，把责任推到原告身上，把人家一个小姑娘百般凌辱。我现在就可以告诉你，你弟弟死有余辜。妈的，老子弄死你！给我打！把他放倒！老子一个人赏10万！上！光天化日之下，你们蓄意打人，你们还有没有法律意识？这里又没有摄像头，也没有证人，我打了就打了，你能把我怎么样？给我打！原来他这么能打，刚刚他只是不愿意伤害那些苦主，才一直忍让。别动手啊！你还有没有法律意识？根据刑法第20条，为使国家公共利益，自己或他人的正常权利免受正在进行中的不法侵害，而采取制止不法侵害的行为，对不法侵害者造成损害的，属正当防卫，不负法律责任。我已经停止攻击了，你再继续就是防卫过当，乃至故意伤人。没错，我就是防卫过当。不过像你说的，这儿没有摄像头，也没有证人，要告我，证据呢？大少，快起来！唐方静，我要弄死你！住手！走，弄死你！你没事吧？我去给你办理住院手续。哎，不用了。你疯了？你是白血病晚期，凝血功能障碍严重，伤口极容易感染。现在没时间了，你不住院是会有生命危险的。我立刻给你办理住院。你没事吧？我没事。唐律师，你怎么样？我没事。他们越是丧心病狂，越说明他们有问题。我现在怀疑林有良知道邓平氏失踪的真相。真相？邓平氏可能已经死了。我要继续查下去。
唐先生，我们和汉西建设打官司能赢吗？人家可是有长盈律师事务所帮忙打官司的。我们要是输了官司，不仅拿不到货款，还成了谭总的眼中钉、肉中刺，以后可就别想混了。你们还想着跟汉西建设合作呢？我保证，这几场官司下去，汉西建设一定资金链断裂，破产清算。你就是大名鼎鼎的金牌律师唐方静，真的是他？是啊。其实啊，这些年我们被汉西建设拖欠了不少材料款，早就熬不住了。你说这个老谭明明欠钱，跟个大爷一样。只要你能帮我要到材料款，我们律师费一分不会少你的。我们不收律师费，大家能安心简述案情过程，提供相关证据，由我撰写起诉书。好，等一下。正聊着你干嘛？我把这个发到群里，大家都看看。唐方静，你给我滚出去！唐方静，你给我滚出去！滚！快滚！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滚出去！走！滚！不要再来找我们！我打死你！别再让我看到你！近日，金牌律师唐方静疑似与成年女性代理人发生性关系，引发社会热议。大家律师协会有消息称，唐方静在此前的多起案件诉讼中涉嫌严重违反法律法规和律师职业道德规范，目前已经展开调查。好像是恶魔律师唐方静。呸！这他娘的恶心！唐律师，没事。唐律师，现在没有一个当事人愿意让我代理案子，无差别火力覆盖诉讼计划，好像行不通。谭家很擅长操控舆论。那你后悔为那些坏人辩护吗？坏人，每一个人，哪怕是犯罪嫌疑人，都有辩护的权利。放心，我没有做过伪证，我一直恪守律师的职业道德。那现在这个局面，你还打算和谭家斗下去吗？你还打算和谭家斗下去吗？王律师，你冷静一点，我也碰到过不去的坎儿，现在不是一样撑过来了。我今天晚上发工去，咱们吃点好的，大饼卷猪头肉。唐叔叔，我求求你救救我吧！你的救命之恩，我此生难忘，哪怕是死我也愿意。我说过，这场战斗，我和谭家不死不休。唐律师，冤家宜解不宜结，咱们也算是不打不相识，不如握手言和。你来给我打官司，状告林楠楠，怎样弄死他，我给你5000万律师费。你知道吗？我们家洋洋才18岁，花一样的年纪，死得太惨了，所以我儿子不能白死。我重申一次，林楠楠是正当防卫。唐大律师，你不是向来为钱打官司吗？怎么5000万不够多？那多少钱你说？我只要林楠楠死。只要你们敢起诉，我一定会应诉。你还真是敬酒不吃吃罚酒啊！唐方静，你已经身败名裂，众叛亲离了，现在连个原告都找不到，你拿什么跟我们斗啊？如果你真那么干了，那就是蚍蜉撼树，可笑不自量。你以为你还是当年的恶魔律师呢？我出来！日前，金牌律师唐方静疑似与女性代理人发生关系。此前，他接受过的所有案件的苦主今日聚集在律所门前进行抗议。唐方静根本不配做律师。唐方静简直禽兽不如，我们期盼林楠楠早点醒过来，勇敢站出来，揭露唐方静的丑陋面目。你说唐方静真的跟着小姑娘有一腿？不然呢？无缘无故的姓唐的为什么要帮她？这么小一姑娘，怎么下得去手？真是禽兽不如。她现在身败名裂，众叛亲离，听说还得了白血病，也算是有了报应。活该。林楠楠就是被他强迫侵犯，才导致精神高度崩溃，跳楼自杀的。一代新人换旧人，你老了，现在
已经不是你的江湖了。所以，听句劝吧，识时务者为俊杰，你最好站到我这边。李楠楠醒了。好，好，楠楠醒了，走。他刚同意了。妍姐姐，唐叔叔，给你们添麻烦了。醒来就好。你能和我说说当时伤害谭洋洋的情景吗？谭洋洋当时拿出刀子胁迫我污蔑你，不然就要杀了我。在我心中，你和我爸爸一样重要，我一时害怕。妍姐姐，唐叔叔，我是不是个坏孩子？你不是坏孩子，你是正当防卫。楠楠，你是个坚强善良的好孩子。那个谭洋洋纯属活该，我们应该起诉谭家，维护自己的合法权益。我们还是放弃吧。我想跟我爸爸去个陌生的城市生活，这样就不会有人欺负我们了。楠楠，可你有没有想过，如果就这样放过谭家，将来会出现更多的王楠楠、张楠楠，他们会更加肆无忌惮。可是他们太可怕了。楠楠，你一定要相信法律，法律是公正的，是无私的，是站在我们每一个人身边的。坏人会得到应有的惩罚，法不能向不法让步啊！就算你不起诉他们，他们也会告你恶意伤害，这对你来说非常被动的。楠楠，你知不知道，唐律师得了白血病，只剩3个月的时间。唐叔叔，这是真的吗？严律师，唐律师每天都在承受病痛的折磨，可是即便这样，他依旧没有放弃。唐叔叔是个好人，为什么会得这种病啊？为什么？唐律师此前为你爸打官司，现在为你打，他就是在和死神赛跑。你这样临阵退缩，你对得起他吗？严律师，够了！医生，家属让一下。你先出来一下。楠楠，严律师，你不该和他说的，他现在很脆弱，受不了刺激。那你呢？可是你没剩多少时间了呀！我不想你带着遗憾和不甘离开这个世界。唐方姐，你知道吗？我是因为你才选择学的法律，在我心中，你是律师界的标杆。如果连你都倒下了，如果连你都对那些恶势力无能为力，那我知道，我们一起加油。林楠楠的情况已经稳定了，你们可以进去了。楠楠，没事吧？唐叔叔，我决定站出来，起诉谭家。严律师，抱。楠楠，你可以说了。那天他们先是把我打了一顿，后来谭洋洋拿出刀子，他不停地威胁我说要杀了我。当时我一害怕，我就捡起刀子，然后不小心把他划伤了。现在涉及到3个案件：侮辱、网络诽谤、校园霸凌、动了刀子，涉嫌故意伤害、威胁恐吓、涉嫌寻衅滋事。你觉得应该从哪个角度提起诉讼？3个案子并案起诉，但我认为网络诽谤案是我们打赢这场官司的关键。为什么？因为这个案子有铁证。经过我初步调查，最早发布诽谤信息的账户欣欣向荣，应该就是胡欣欣。在司法实践中，网络诽谤收集罪证的难度极其大，很多对被害人造成很大伤害的行为都没有及时得到处理，导致违法者逍遥法外。没错。我先去找胡欣欣和他的父母聊聊看，看看他愿不愿意出庭作证。兵分2路，你去找胡欣欣谈话，准备起诉；我去一家网站固定证据，锁定嫌疑人。要是他们不给呢？那就告他们。一家网站可是互联网大厂，他们的法务部门比汉西建设强多了，那才是大侠必胜客呢。你真以为我老了？我是谁？我可是金牌律师唐方静。切。是我发的，那又怎么样呢？严律师，
这都是小孩子家过家家闹着玩的，你还当真了？亲自跑来，有点小题大做了吧？小题大做？胡欣欣这篇文章点击量为3万次，转发量为501次，多篇网帖总浏览量达6万余次，符合网络造谣诽谤的立案标准。因为这些造谣诽谤，林楠楠生活学习遭受严重干扰，是她跳楼自杀的重要原因，属于情节特别严重，已经涉嫌犯罪。什么？涉嫌犯罪？老女人，威胁我，有本事去告我呀！我言尽于此，你等着收法院的传票吧。严律师，哎呀，严律师，严律师，严律师！啊，你怎么年纪越大胆子越小啊？不就发个网帖吗？至于这么害怕吗？你小孩子，你懂什么呀你？哎呀，赵所，您怎么有空来了？我们所接到法院刑事立案通知，你女儿涉嫌网络诽谤，现在对她进行刑事传唤，跟我们走一趟吧。这什么？赵所长，我跟林楠楠无怨无仇的，我干嘛整她呀？都是谭天一指使我干的。赵所，这该不会负刑事责任吧？毕竟欣欣还是个孩子嘛。完全刑事责任年龄为16周岁，她都18岁了，能跑到哪去？那赵所，这得判几年呢？3年以下有期徒刑。爸，我不想做了，你想想办法救救我呀！这个案件属于自诉案件，如果你能得到受害人的宽恕，也许不用起诉。你现在把他们都叫来，只要能不让我坐牢，我跪下来给他们磕头都行。对，我已经通知过了。严律师，严律师，严律师，我错了，我真的知道错了，只要不让我坐牢，我求求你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那你就为我们出庭作证，我们要告倒谭家。谭少，有人找。不见。谭天一，你涉嫌刑事犯罪，请跟我们走一趟。林楠楠杀了我弟弟，你们不去抓他来抓我呀？不去。干什么？我告诉你们，我要叫我律师，告诉尹律师，我要叫他牢底坐穿。情况怎么样了？胡欣欣指认是谭少让他组织网络诽谤，并且故意伤害林楠楠，而且胡欣欣还供述了2少爷持刀威胁林楠楠，林楠楠大概率会被定性成正当防卫。什么？正当防卫？他还想脱罪？那我儿子不白死了吗？岂有此理！这哪有王法，哪还有法律？我家洋洋那么善良可爱的孩子，他还收养过那么多的流浪猫狗，他只不过是平时贪玩了一些。他就算把刀子拿出来，只是想跟他开个玩笑而已嘛。是啊，谭总，2少爷是个善良的孩子，我们也深表愧疚。可是林楠楠呢？那个小贱人，蛇蝎心肠，他竟然把我儿子活活的捅死了。他该死，该死！我要让他死！谭总，你别太难过。林德元，不管你用什么办法，花多少钱，天一不能再有事。还有。林楠楠她一定要死！谭总放心，大少爷不会有事。胡欣欣是在一家网站发布的消息，发布团队比汉西建设还要强。那你的意思是？一般来说，平台从自立的角度出发，都会倾向于隐藏用户的信息。据我所知，到现在为止，都没有一个律师能够从一家网站拿出过个人信息。也就是说，他的证据链不牢固。没错，只要我们威逼利诱，让胡欣欣当庭翻供，他被盗号了，那这组织网络诽谤的罪到底是谁干的？那就是一本糊涂账啊！好，那洋洋的案子呢？一样的做法，让胡欣欣作证，就说2少爷从头到尾根本就没有拿出过弹簧刀，弹簧刀掉落以后是林楠楠捡起来的，那林楠楠就是故意伤害致人死亡，一定会被判死刑。很好，让胡欣欣咬死唐方静，收买他做伪证，这样他们俩就都得进监狱。还是唐总考虑的周全。这个案子的关键还在唐方静。阿龙，盯死他！是，去。你去一家网站拿到证据了吗？必须拿到了，我都快到汉西了。今天开庭，你可别迟到了。放心。
兄弟们，人到了，行动！我只有10分钟的时间，一块上吧！这时间快到了吧？这马上就要开庭了，你们的唐大律师怎么还没来呀？或许是知道自己输定了，吓得不敢来了吧？就凭你一个小菜鸡，想要和我们打官司，你输定了。现在开庭。唐律师，你怎么还不来啊？林楠楠起诉谭天一网络诽谤案，社会关注度很高，所以这次法庭依旧采取直播的形式进行庭审。现在刚刚开庭，就有600万人同时在线了。哎，怎么只有严律师一个人？这下麻烦了。综上所述，被告方谭天一指使胡欣欣等人网络诽谤我方当事人林楠楠，同意诽谤信息点击量达5000次以上，转发量达500次以上，给林楠楠造成了极大的身心伤害，导致林楠楠精神崩溃，跳楼自杀。因此，我方要求被告赔偿我方当事人精神损失费200万元，并承担相应的刑事责任。有证人吗？有。传证人到庭。原告律师说是谭天一指使你诽谤林楠楠的，属实吗？不属实。你说什么？审判长，我说我没有诽谤过林楠楠，是原告律师严雪玲和唐方静收买我，让我诬陷谭天一的。胡欣欣。审判长，欣欣笑容那个账号确实是我的，但是之前不知道怎么回事，莫名其妙被盗了，发布什么内容、后续什么的，我全部都不知情。胡欣欣。当初你在被警方询问的时候，是你亲口承认了网络诽谤的，是你求我才给你机会当证人，对你免于起诉，你怎么能出尔反尔？那你之前为什么要污蔑谭天一呢？跟谭家作对，你们真的想清楚了吗？可是严律师说，如果我不作证的话，他们会告我，我会坐牢的。你以为你帮他作证了，他们就会放过你们是吗？真正主导这个案件的是恶魔律师唐方静，他可是一个吃人不吐骨头的恶狼，你们有把柄在他手上，这一辈子就等着被他敲骨吸髓吧。那我们该怎么办？哼，到庭审的那天，你们就说是他贿赂的你们，然后到时候我们就……明白了吗？是唐方静收买了我，让我诬陷谭天一的。事成之后，给我10万块钱。你胡说什么？他有胡说吗？众所周知，恶魔律师唐方静最喜欢为坏人辩护，一生唯利是图，做出这样的事情再正常不过了。原告方另外一名律师唐方静还没到庭吗？原告方另外一名律师唐方静还没到庭吗？审判长，唐律师去搜集重要的证据了，他在来的路上。庭审即将结束，如果你们还是拿不出有力的证据来，那么本庭将当庭宣布结果。审判长，请再等一等。证据在来的路上，请再等一等。你当法庭是菜市场啊？还讨价还价？认输吧，这场官司你们必输无疑。造谣一张嘴，偏要跑断腿，这些网络污蔑者实在是太可恶了，就应该好好惩处。可是看上去林楠楠这次要输掉官司了，证据完全不利于林楠楠。网络诽谤案取证本来就极其困难，看来这次严律师想要胜诉难度很高啊。我方请求审判长判决谭天一组织网络诽谤罪名不成立，无罪释放，并判处林楠楠故意伤害致人死亡罪以及追究恶魔律师唐方静作伪证的法律责任。什么？作伪证的法律责任？
什么？林楠楠故意伤害致人死亡？谭洋洋伙同胡欣欣等多名同学长期霸凌我的当事人。事发时，谭洋洋拿着弹簧刀划伤林楠楠，林楠楠在面临威胁的时候不得不自卫反击，这应该属于正当防卫。什么正当防卫？那把弹簧刀分明就是在拉扯的过程当中从谭洋洋的口袋掉落，谭洋洋根本就没有想拿出刀子，更遑论拿刀子伤人了。对，我可以作证，审判长，那把弹簧刀确实是从口袋掉落出来的。林楠楠从地上捡起来之后，直接朝谭洋洋刺了过去。大家都听见了吧？难道这还不是故意伤害吗？尊敬的审判长，他林楠楠对我及我的家人一直怀恨在心。我承认，当初没能及时的救治林有良是我的疏忽大意，但是洋洋是无辜的，所以林楠楠必须给我儿子偿命。原告方，你们还有其他证据可以补充吗？审判长，证据还在来的路上，我恳请法庭延长庭审时间。他这就是在拖延时间，我请求法庭立刻宣判。胡欣欣的突然翻供，这对原告方太不利了。看来这次严律师是要输了呀。不是这样的，不是这样的，他是骗子，骗子！楠楠，你别激动，身体要紧，赶紧躺下，慢点。你确定你这律师不是杀手啊？证据还在来的路上，我恳请法庭延长庭审时间。他这是在故意拖延时间，我请求法庭立刻宣判。严律师，本庭已经2次延长审理时间了，如果你还没有新的证据拿出，我现在就宣判。请等一等，我还有新的证据补充。等等，审判长，我强烈反对对方的荒谬言辞。唐律师，你终于来了，他终于来了。唐律师来了。刚刚的庭审只是开胃小菜，真正的饕餮盛宴就从此刻开始。审判长，我反对对方的3点诉求，并申请针对以上3点进行法庭辩论。我反对对方的3点诉求，并申请针对以上3点进行法庭辩论。唐方静，你还敢回来找死？你就不怕法庭因为你做伪证而当庭治你的罪吗？好，来得正好，省得等一下法庭宣判还要找你去执行呢。唐律师，你受伤了？没事，看来有人不希望我出庭。丧心病狂！他们越心虚，越证明他们有问题。先赢了庭审，这笔账慢慢和他们算。申请通过，庭审继续。审判长，我反对唐方静涉嫌收买证人作伪证，我申请法庭宣判伪证罪成立，并且唐方静要承担相应的法律责任。你凭什么说我作伪证？我有证人呢。有证据吗？面对你，还需要证据吗？天下人谁不知，恶魔律师唐方静罔顾公平正义，向来只为钱，为坏人打官司。这样的恶魔站在原告席上，简直就是对法律的亵渎。是啊，我看了新闻报道，他呀非常可怕，经常替那些死刑犯辩护。这样的人不配当律师，滚出去！就是，滚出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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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肃静！各位旁听市民，请遵守法庭秩序，否则我就请你们出去了。审判长，虽然对方律师说我拿钱替坏人打官司与本案完全无关，但是在这里，我还是想做出回应。在法律领域，秉持理性的思维模式，评价个人及行为的标准，并不是除了好就是坏。具体到刑事法律领域，就是罪与非罪、此罪与彼罪、罪轻与罪重3项。在刑事辩护领域，律师不应用个人情感去判断一个人是好人还是坏人，而是一个涉嫌违法的人，有可能最终会被判刑，也有可能会无罪释放。你这是狡辩，真是巧言令色。如果你是好人，为什么你会被苦主杀？为什么你父亲还被杀了？你接着狡辩了。说呀！各位市民，请不要在与本案无关的问题上纠缠。审判长，这是一段我不愿提及的伤心往事。既然大家想知道，那么今天我想和他们说清楚。6年前，莫祥林涉嫌杀害妻子，被提起公诉，由我担任辩护律师。经过法庭质辩，莫祥林被判处死缓，但实际上并没有证据直接证明莫祥林杀人。
秉承疑罪从无的原则，我提起上诉。二审判决有期徒刑15年，判得轻了，大家都听清楚了，杀妻呀，就该判处死刑，立即执行。我至今认为莫祥林无罪，同样，其岳父冯海也不满判决，认为我就是帮凶，在律师协会上持刀行凶。我父亲为了保护我，不幸离世。没错，但该死的是你。如果我是你，早就一头撞死。是啊，哪怕是你这么讨厌我，这么恨我，也知道我父亲是无辜的。因此，冯凯因故意杀人，被判处无期徒刑，而莫祥林在狱中6年，经历女儿辍学、其母病故，亲友为他上访时被扣押，但在今年年初，其亡妻突然出现，莫祥林被无罪释放。我就是莫祥林，虽然我坐了6年牢，但是我对这个世界依然充满感激，因为唐律师让我看到了这个世界的光明。罗老师，律师替犯罪嫌疑人打官司，到底是对还是不对？任何人在涉嫌犯罪的时候，都有刑事辩护的权利，这既是法定权利，也是人权保障的重要组成部分。所谓的法治精神呢，其实是一种寻求平衡的精神。在相互矛盾的两极中间寻找一个可以立足的中间点。这难道唐律师是个大好人？我们误会他了。据我所知，莫祥林当初身价应该上亿了，唐律师代理这个案子应该没少赚律师代理费吧？的确不少，100万，还是在6年前。果然，唐律师打官司只为赚钱。闭嘴！你们知道唐律师背后救了多少人，做了多少好事吗？你们知道吗？唐律师从拿到律师执业资格证的那天起，就开始担任了法律援助律师，7年里援助了473个，这是律师协会开具的证明。大家看看。证明材料属实，唐律师还是为贫穷人打过很多的官司。在我眼里，没有穷人或者富人，只有平等的当事人。法律应该公平地保障每一个人。说得好听，那你这6年为什么那么颓废啊？自我放逐当流浪汉，好玩啊？我看他们说的对，你就是坏事做多了，太内疚了。我颓废，大概是因为失望吧。这么多年，我无数次问过上天，为什么我一直在做好事，就要遭受公众的误解和非议，甚至间接害死我父亲？我一度认为，世人愚不可及，无药可救。在我流浪的6年间，林有良父女一直无私地帮助我、照顾我，还有严律师等法律援助律师，不畏邪恶，敢于向罪恶开战，让我看到这个世界还有光，还有希望。我想告诉大家的是，唐律师早已身患重病，只剩下3个月的时间了。这是病历。什么？原来我们被那些自媒体给骗了。这都要死了，唐律师还在维护正义和公平，为弱势群体发声，真是英雄啊！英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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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不起啊！英雄！他真的，我哭死了。他真的在为追求公平和正义玩命啊！唐律师，我给你磕一个，当君一捧辛酸泪。配角太妙了。他可真是玩命律师啊！唐叔叔，你要是没有生病该多好。被告律师，我想问你，现在唐律师还有资格站在法庭上吗？在我看来，他比你更有资格坐在这里。原告律师，请继续庭审辩论。审判长，这是我从一家网站拿到的证明，通过 IP 地址和手机硬件串码，账号欣欣向荣一直是胡欣欣所有，从未被盗。网络诽谤林楠楠的犯罪嫌疑人就是胡欣欣。尹律师，你不是说不会拿到证据的吗？这不可能，肯定是伪证。怎么做到的？一会儿你就知道了。泄露用户身份信息，我们可没这个先例呀。你是想和我打官司？
原来是金牌律师唐方静，请坐，请坐。不客气，办事吧。没问题，没问题，您可是我的偶像。证明材料为真，具备法律效力。胡欣欣，原告方证据确凿，你还有什么可说的？在此我提醒你，做伪证是要负法律责任的。审判长，我交代，都是谭天一指使我的。你这是血稿喷人，你知不知道？审判长，我没有撒谎。谭天一当初收买我，想要我污蔑唐律师和林楠楠，说事成之后给我10万块钱。我害怕他食言，于是偷偷录了音，录在我手机里。提取录音片段，交技术人员鉴别真伪。经技术鉴定，录音为真。当庭播放。欣欣，你搁网上发点文章、视频啥的，搞臭林楠楠和唐方静不难吧？我和他无冤无仇，我搞他干什么？这个唐方静老咬着我不放，我必须给他点教训。我不让你白忙活，事成之后我给你10万。你可得说话算话。胡欣欣，你个臭娘们儿，你敢算计我，跟我玩阴的！尹德元，你个废物，自作聪明要害死我儿子。谭天一，你还有什么话说？这次没有冤枉你吧？先认罪。我认罪，请求法庭宽大处理。胡欣欣，你涉嫌网络诽谤罪，外加做伪证，肯定是要承担刑事责任的。但如果你有立功表现，或者自首请柬，是可以减轻或从轻处罚的。审判长，我反对。原告律师在引诱证人作伪证，反对无效。审判长，我要坚决，尹德元收买我做伪证。你不要胡说八道，你这是诬陷，赤裸裸的诬陷呐！我可是汉系律师协会的会长，我很有职业操守的，我是不会犯这种错误的。我爸的办公室有微型摄像头，全都录下来了，证据都在手机里。到庭审的那一天，你们就咬定是他贿赂你们，然后到时候，明白了吗？你这个该死的，你敢阴我你！我要告你，我要告你牢底坐穿你！接到报案，你用贿买的方式阻止证人出庭作证，并指使其作伪证，涉嫌妨碍作证罪，请跟我们走一趟。警察大哥，你们应该是看错了吧？这画面上是我吗？根本就不是我，你们再看看啊！错没错？跟我们走一趟就知道了。走，你们好好看看，那不是我，那不是我呀！走。这个案子，被告一方最薄弱的环节就是胡欣欣。唐律师从一家网站拿到的证据，等于是打蛇打7寸，直接让胡欣欣崩了。胡欣欣，我还想问你个问题：谭洋洋受伤当日，那把刀究竟是从他兜里掉出来的，还是他自己掏出来的？你可别乱说，我儿子可不能白死。林楠楠她一定要付出代价，她必须要给我儿子偿命。审判长，我反对，他在威胁证人。反对有效。谭中立，你坐下。胡欣欣，你接着说。审判长，是谭洋洋拿出了弹簧刀，还比划在林楠楠的脸上。信口雌黄，说话呀！快点儿。审判长，胡欣欣在法庭上数次出尔反尔，也没有证据，他的证言不足以采信。我方表示反对。谁说我没有证据的？我们霸凌他的时候都录了视频的，还是在手机里。把你脸刮花！来，往这儿逃！你别过来！你别过来！疼死我！你别过来！别过来！尼玛，我打死你！现在证据确凿，你们还有什么好说的？天道好轮回，报应不爽啊！他自己撞到刀口上自杀的，怎么还诬陷人呢？欺负一个可怜的小姑娘，他还要点脸吗？那个谭洋洋就是该死！对，就是死有余辜！该死！活该！审判长，通过视频可以看出，我的当事人被殴打之后，头部已经明显受伤。此刻，对方拿出弹簧刀，继续威胁生命安全，可以说
情况已经危急到了极点。在这样的情况下，我的当事人顺手捡起地上的弹簧刀，其攻击没有明确目的。谭阳阳受伤之后，仍在继续辱骂威胁，其侵害行为并未明显停止，可以说其侵害行为仍在继续。综上，我当事人所有的行为完全符合刑法第20条正当防卫的所有条件，我恳请审判长认定为正当防卫，不负任何法律责任。你快说话！要是这场官司输了，老子要你狗命！老板，人家证据确凿，我说什么呀？我胡欣欣，你个小贱人，为什么不帮我儿子说话？哎呀，这人可太猖狂了，这可是在法庭之上啊！由此可见，他是什么德行的人了？被告方还有什么证据要补充吗？审判长，法律是为了让坏人的犯罪成本更高，而不是让好人的出手代价更大。我恳请审判长当庭宣判林楠楠无罪，并追求谭天一的法律责任。现在宣判，全体起立。谭天一、胡欣欣犯网络诽谤罪，犯罪事实清楚，证据确凿，均判处有期徒刑3年。根据刑法第20条，林楠楠在人身受到严重威胁时被迫出手，属正当防卫，无需承担任何法律责任。现在闭庭。唐律师，你不是说我提供证据会减轻刑罚的吗？你跟我还玩阴的，你太可恶了！啊，我不想坐牢，爸，你快救救我，赶紧想办法救救我！老穆，太感谢你了。凭什么还要我另一个儿子坐牢？爸，不公平！不公平！什么你？救我！爸，这不公平！不公平！出来了，出来了，快！陶律师，您曾经因为法律援助而遭到误解，甚至导致您父亲意外死亡，您为何又重新鼓起勇气呢？我父亲遇害，恰好是因为施害者法律意识淡薄。我相信我父亲在天之灵也会支持我去做法律援助和普法的工作。网传您现在是白血病晚期，只有3个月寿命，请问你会如何度过余生呢？哪怕我生命只剩最后一天，我也会和不法分子战斗到底。谢谢。哎，唐律师，能帮我们打下官司？我们要向汉西建设讨要我们的工资啊！是啊，唐律师，汉西建设拖欠我们不少材料款，你能不能帮我们要回来啊？唐律师，我们是汉西建设房地产项目的业主，求求您帮帮我们啊！我们房贷都还了10年了，可现在房子还没有交给我们。是啊，唐律师，行了，帮帮我们！我刚说过，哪怕我生命只剩最后一天，我也会和不法分子战斗到底。不妨从汉西建设开始。哪怕我生命只剩最后一天，我也会和不法分子战斗到底。不妨从汉西建设开始。太好了，太好了！律师真是好人呐，真是好人呐！好人。各位，你们先回去，我们整理好材料以后，严律师会陆续通知大家。走，唐律师好帅啊！可以接受一下采访吗？可以，这样。严律师，唐律师，亲亲，我妈看了庭审直播，说唐律师和严律师是值得追随的好律师。我之前当了逃兵，不知道现在加入还来不来得及。种下一棵树最好的时间是10年前，其次是现在。欢迎归队。他怎么成你的人了？加油，楠楠！楠楠，你进步很大，很快就可以正常行走了。慢点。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林有良醒过来了。爸，你终于醒了。有良，唐律师，谢谢你。10年前你帮我打离婚官司，现在又救了我的女儿，谢谢你啊！你不用谢我，是我谢谢你才对，是你让我找到了做人的勇气。哎呦，你们2个大老爷们
不要搞得那么含情脉脉的。唐律师，我要告诉你一件事情。什么事？邓平氏不是失踪，是被谋杀。啊？什么？那我现在报警。废物！你个大傻叉！官司打一场输一场，我一个儿子白死了，现在一个还进去了啊！你知道吗？我现在汉西建设的股价都暴跌40%了。唐方静实在是太厉害了，我打不过他。你这个窝囊废！你给我滚！我他妈让你滚出去！废物！我从哪找的这群废物？喂，老板，我们得到消息，林有良醒来了。他要是醒了，那邓平氏被杀的事就瞒不住了。阿龙，告诉我，唐方静现在人在哪？在医院，在林有良病房。老大，我撑不住了，我得跑路了。那你多保重啊！哎，走不走啊？走。都跟我过不去，那谁他妈都别想好！唐方静，你毁了老子的一切，老子现在就要你的狗命！护士啊，我是林有良的老乡，专门来看他。哦，请问他在哪个病房？他在那个里面第3间呢。啊。我走错屋了，放开我！就想找你，自己送上门了。我跟你们都是兄弟。走。近日，针对工地埋尸案有了重大突破。经过警方周密侦查，最终锁定了失踪6年的邓平氏埋尸地点。作为一名普通民工，邓平氏主动监督项目工程质量，告诫汉西建设整改，却引来杀身之祸，真是令人痛心啊！从那儿偷过来，挖了个坑就埋了。用什么挖的？我挖掘机。谁挖的？我挖的。找到了。那就是那天把人打死后，我就用挖掘机把人给埋了。你们敢不整改，别怪我翻脸不认人，我就到质监局去告你们。你说的轻巧，你知道整改要花多少钱吗？全都要推倒重来，我们损失太大了。这怪谁啊？怪你们太贪心了。老百姓攒一辈子钱买一套房子，结果质量有问题，根本没法住，他们的损失谁管啊？哼！妈的！现在宣布庭审结果，全体起立。唐律师，面对这样的审判结果，您作何评价呢？正义是一个社会的基本价值，所有正义都第一时间出现，这当然是理想。由于主客观条件的限制，一些时候正义不得不迟到，但与正义缺席相比，它仍是最优的结果。不能因为正义的迟到而放弃对正义的追求，这是全社会，尤其是办案机关应有的共识。唐律师，上次庭审，严律师曾透露您的寿命只剩3个月，但现在已经过去9个月了，您的状态似乎比之前更好了，不知您的身体怎么样？谢谢你们的关心，稍后呢，我去体检一下。好，谢谢。
这也太邪门了！怎么了，院长？您快说啊！是病情加重了吗？是唐先生的白细胞指数、血红蛋白浓度等各项检查指标正常了。啊？您的意思是说，我痊愈了？检验结果表明没事了，之前是误诊了。痊愈了！你就是恶魔律师唐方静？是我，怎么了？帮我打一个金融诈骗的官司。放心，我不会让你白忙活。我告诉你父亲被害的真相。当时的时候，什么？你说我父亲被杀是有人指使？